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来到了碧潭风景区，要来去走碧潭吊桥，欣赏碧潭的美景，还有吃美食，还买刮刮乐哦。看到彩券行喽！哇，有好多种类的刮刮乐啊！决定要来买今年的第一张2000元刮刮乐，2000元的刮刮乐尾数有1到16。这次决定要用乱数 APP 来选择彩券。设定最小的值是1，最大的值是16。好，开始。决定了，就是你的尾数02的刮刮乐。哇，要开始来刮刮喽！这次的2000万超级红包，一共有3个2000万元的大奖，还有7个200万元加宾士车的大奖呢，还有400个100万元的大奖哦。来看看后面的游戏说明吧。任何一游戏中，如果刮出宾士车的符号，它就可以得到200万元的奖金呢。而且除了200万元以外，台湾彩券还会赠送宾士汽车一部哦。然后游戏一，刮出一个你的号码，对中幸运号码，就可得到该号码的金额哦。游戏二，刮出三个相同的金额，就可得到该奖金哦。游戏三，刮出一个金额，就可得到该奖金哦。游戏四，任一个你的号码，对中幸运号码，就可以得到该号码对应的奖金哦。游戏五，刮出两个相同的金额，就可得到该奖金哦。游戏六，任何一局中，您的红包大于对手的红包，就可得到该局的奖金哦。游戏七，刮出一个金额，就可得到该奖金哦。游戏八，就可得刮出一个金额，就可得到该奖金哦。好，马上准备来开始刮刮哦。哇，挑一个不灵不灵、亮晶晶的50元硬币来刮刮吧。先从游戏一开始好了。左边是幸运号码，这边是你的号码。幸运号码是几号呢？啊，看有宾士车，会不会有宾士车的符号呢？宾士车。哎，幸运号码是02跟07，这也是幸运号码。看看我的号码有没有0207，0207，哇，0207有没有？游戏一，哇，有没有02跟07呀？0207，0207，哇，没有呢，0301。04121、08141、3096，没关系，来看游戏二哦。游戏二是刮出三个相同的金额，就可得到该奖金哦。来吧，游戏二，宾士车。1000，有2个1000。哦。3个1000呢，哦，这张中了，这里有3个1000哦，拿上来清楚一点，这里有3个1000哦，中了1000元，好，希望再接再厉。游戏三，刮出一个金额就得到该奖金哦，哇，0元，好，来看游戏四，任一个金额，你的号码如果对中幸运号码，就可以中路，先来抽出幸运号码，幸运号码是20，我的号码呢有没有来个20啊？哦，还有一个幸运号码是25，来吧，20、25、20、25，哇，看起来是没有呢，哇，20、25没有，目前还是只有1000元哦。好，来看游戏五，刮出两个相同的金额，就可得到该奖金哦。来吧，宾士车，哇，没有呢，哎呀，只有2个号码而已。没关系，还有，来看游戏六，游戏六就是您的红包大于对手红包，就可以得到该奖金哦。来吧，
赢得红包是9啊，对手是50啊，奖金是5000。来，我的红包是43，对手是46。哎呀，再来下一个39，对手是多少？44。哎呀，喂，50哦，我的红包是50哦，看看对手的有机会哦。对手是多少？哎呀，52。看我的红包，41、43，哇，也没有啊。啊，紧张，剩下2个游戏区了。来看游戏区，刮出什么金额嘞？拜托，啊，0，还是0元啊。来看游戏吧，宾士车，宾士车，宾士车。啊，还是0元啊。哦，所以这张只有中1000元啊。所以可以从彩券这边啊看到一个 T 啊，这里有个 H， 这里有个 O， 代表啊中了1000元啊。嗯，2000变1000，哎呀，没关系，距离过年还有一段时间，这只是第一张而已，还可以再接再厉。好，这次的刮刮就到这边咯，谢谢大家的观赏，再见咯，拜拜。最后再来欣赏一些碧潭的美景吧，再见咯，拜拜。